很多企业来说，确实是一场非常严峻的考验。在这一刻，我们作为企业的经营者，更应该去思考如何在这次危机中反思和找到改进的办法。很多时候我们都冥思苦想，可能未必能找到理想的解决方案。那如何去寻找有效的解决方法呢？阅读和借鉴别人的经验，是我们快速突破自我、寻求改变的一种有效途径。曾经读过一本彼得·德鲁克的《21世纪的管理挑战》的书，其中一些观点和理论，我认为对当下企业所面对的危机和困难有非常大的借鉴意义。作为企业的经营者或者是管理者，我们必须成为变革的引领者，主动寻求改变和突破。首先，管理模式要进行改变，要对我们现有的经营管理模式以及管理构架进行有效的改变。随着市场竞争越来越激烈，环境变化越来越快，那我们的组织架构必须做出相应的调整。过去我们的企业管理侧重于金字塔模式的中央集权，这种管理模式及构架在早期有很大的优势，但随着社会的发展也会产生极大的弊端。这样的管理模型以及管理构架在应对急剧变化的市场会显得反应迟钝。那么未来的企业，我们应该把庞大的组织架构划分成灵活的战斗小组，越是在危难时刻，我们更要充分地发挥出小团队的能动性和灵活性。就如同我们早期看过的电视剧《亮剑》，在战争最困难的时期，化整为零，提高每个单独战斗小组的能动性，从而能够激发他们的战斗力。在前几年，海尔就率先变革了内部的架构，创立了一个内部的创业小单元，在面对危机时，既可以快速地做出反应，同时又能够有集体的力量整合资源。在危难时期，最怕的就是老板愁白了头，但下属只在等待命令，最终错失良机。同时，这次危机也让我们充分地认识到，企业在承担着沉重的人力资本压力，如何才能增加每个单位的绩效呢？我们的管理模式必须从绩效出发，从过去的雇佣制转换成合作制，从过去我们的管理人的模式变成领导人的模式，充分发挥和利用每个人的优势和能量。第二，从战略上进行调整和改变。每一个企业在过去都有可能有非常辉煌的历史，也依据过去的一些方法和经验取得了不错的战绩，但是我们同时也要意识到，现在社会变化的节奏越来越快，周期是越来越短，所以作为企业的经营者，我们要思考如何让企业快速地跟上节奏。尤其在当下这个危机时刻，企业必须快速地做出战略性的调整。我们看到房地产公司已经开始在网上卖房，恒大三天锁定50000精准客户，珠宝公司已经开始直播销售。2月9日晚，27万多珠宝商参加了珠宝战役大讲堂的直播课，还有 4S 店已经开始直播卖车等等。各个行业以及企业都在积极地寻找自救的方法和策略，并且取得了不错的结果。同时我们也看到了这两年互联网的发展，线下实体企业未来必须与线上相结合。在2019年被称之为直播的元年，那么新媒体和短视频的兴起给很多行业造成了严重的冲击和影响。那我们是拒绝还是欣然跟上趋势呢？这是我们作为管理者和经营者必须去思考的。当下及未来，企业必须拥有数字化的能力。从这次疫情期间，大部分的科技企业快速地利用互联网上的一些远程办公实现了快速复工，所以必须快速地动起来。无论你的商业模式还是你的组织应用模式，都要变成数字化的模式，这样才能够在未来的竞争中获得竞争力。同时我们要学会采用共生的模式。这次在疫情期间，我们看到盒马生鲜在招收其他的餐饮企业员工做临时工。在这个事件的背后，我们看到了企业的发展模式必须从过去的竞争模式向共同求生存的模式发展。企业需要发展更多的业务模式。对于今天的企业而言，如何面对不确定的未来，如何寻找新的价值增长点，协同同行或跨行进行有效的合作和对接，是解决问题的很好的方式。那么在这个特殊时期，
对于我们的管理者就提出了一个更高层次的考验，就是如何去有效的领导和解决所面对的危机和问题。那如何应对危机做出变革呢？一，放弃昨天。要成为变革的领导者，老板必须要有决心，有能力改变现在的状况，同时要有决心和能力去开创新的事业，需要由现在创造未来。我们首先需要解放资源，对于无利于提高绩效、提高成果产出的项目不再投资。在面对变革过程中，我们会遇到很多意想不到的困难，这个时候就需要精明强干、有经验的人发挥领导才能，懂得取舍。在以下三种情况，懂得放弃绝对是正确的选择。不赚最后一分钱，李嘉诚曾经说过不要赚最后一分钱。当我们意识到未来的趋势已经不在，我们必须及时的做出调整。在《谁动了我的奶酪》一书中就生动地讲述了这个理论。当我们意识到危机即将发生时，我们必须及时寻找新的奶酪。第一种情况，在企业中，如果某种产品、服务、市场或者流程所谓的仍旧有几年的好日子，也就意味着虽然趋势已经渐渐远去，但还有微薄的利润，这时果断的放弃是恰当的选择。因为我们往往高估了它的价值和寿命，例如高污染、高能耗性的产业项目，在国家环保高标准的压力下，虽然个别地区还能侥幸生产，但已经是高风险的运营，必须及早做出决断。那第二种情况，如果保留期产品、服务、市场没有任何价值，那我们应该果断地放弃它。有的公司部分项目是没有利润的，更没有发展前途，只是为了一个漂亮的财务报表，那是极其没有必要的。那第三种情况下，如果在趋势下的业务影响了趋势上的业务的发展，必须懂得取舍，果断放弃。例如20世纪90年代，美国最大的汽车制造企业通用汽车公司就是变革的反面案例。这个组织固守昨天的成就，却毁掉了它的未来。二，有组织的改进。企业需要系统的和持续不断的实施改进措施，包括产品和服务、生产流程、市场营销、技术、人员培训和发展、信息的使用等等，要围绕着市场的变化和客户的需求进行有效的改进，从终端市场反推企业的组织架构及相关的产品及升级，从产品的创新开始推动服务创新，优化业务流程，从而带来新的客户和业务。只有持续不断的改进，最终才能根本性的变革。三，挖掘成功的经验。我们不能忽略问题的存在，严重的问题要谨慎对待，不要低估当下的危机，或许破坏性远远超过你的预期。对于老板来说，我们必须高度重视，同时积极地寻求解决的办法和机会，抓住机会，集合所有的资源及人才，发展具有发展潜力的项目，确保企业进入良性发展阶段。企业的改变不要放弃原有的成功，只有不断地在擅长的领域深耕和升级，才能更加稳妥。长城汽车就是一个很好的案例。过去长城汽车主营的是皮卡汽车，在国内轿车快速发展的早期，长城汽车也开发了轿车长城 C30， 但是销量一般。之后长城发挥其本身皮卡越野的特性优势，延伸开发了 SUV 系列，快速获得了市场的认可，也助力长城跻身国产汽车前三甲的行列。在持续不断的改进过程中，成功经验的深度挖掘将带来真正的创新。四，发现机会。系统化的创新能够帮助组织形成变革的观念，它有助于整个组织将变革变为机会来看待。每个行业隔6到12个月就会诞生新的机会的窗口。第一，行业突然取得成功和突然遭受失败，以及行业的竞争对手突然取得成功或者遇到挫折，那么这时候就会诞生新的机会。第二，出现不一致的现象，特别是流程上的不一致，如生产或销售流程或客户行为上的不一致等等，都会产生新的机会。那第三，流程的需要。第四，行业和市场结构的变化。五，人口的变化。六，意义和观念的变化。七，新知识的变化。变化对于企业而言就意味着创新的机会，我们要思考能否开发不同的产品、服务或者流程，
是否有新的客户会诞生，或者是有新的市场会出现，是否会有新的技术会诞生呢？是否会诞生新的销售渠道？创新伴随着风险，但是如果企业通过挖掘已经发生的事件进行有效的创新，包括本企业的市场、知识、社会、人口等方面的事件，那么这种创新的风险就比开发新的领域风险要低得多。那第五，变革的步骤，一是试点。任何改进的事物或者新的事物，首先要进行小规模的试验及试点。企业在内部寻找真正希望创新的人，或者寻找真正想尝试新事物的客户，也是试验新产品或服务的一种好方法。那第二呢，设计策略及方案。如果试点取得了成功，并且通过试点发现了问题和机会，就要根据产品的方向设计好相应的策略及方案。那第三呢，科学预算。要成功推进变革，公司必须做好科学的预算，有利于新产品、新服务和新技术的开发，也有利于市场、客户、销售渠道的开发，最重要的是有利于企业的长足发展。同时，对于已经测试成功的项目，必须加大资金的投入，加速获得市场的份额。在危机时刻，同行业的企业都会积极地缩减成本。如果我们的企业有相对充裕的资金，必须加快推进，正是我们获得市场认可的好机会。综上所述，企业必须有应对危机的意识，并积极地采取相关的措施，不能低估危机带来的影响，做好充分的准备，同时要有敏锐的眼光，发现机会，快速测试，一旦成功，全力推进。